今天，我想和你们谈谈如何邀请人们来评审一个工具。我会用一个视频作为例子，因为这是一种人们最常用来分享他们的产品或机会的工具。我经历了一系列的演变，最终学会了如何让人们观看一个工具。因为我刚加入时有个假设，如果我和某人说，嘿，我有个视频，你会看吗？或者我有个视频，请看一下，他们就会看。尤其是当他们说会看的时候，他们就会看。但我学到的是，他们并不会去看。这让我感到非常沮丧，因为在我刚开始的时候，根本没有视频。为了有某种第三方，我需要邀请某人参加某种活动。这个活动在我所在的城市，我的本地市场举行。活动会进行演示，然后我就能获得第三方的验证，我就能招募到其中的一些人。然后，我记得第一次看到一个很棒的招聘视频出来时，我当时想，天啦，我可以有。现在有这么多演示正在进行，如果我有100个这样的录像，那时候是录像带，那就太棒了。如果我有100个这样的录像，我可以把它们传递出去，让100个人同时观看。所以，今天它从录像变成了 CD 或 DVD， 最终现在只需要一个链接，对吧？所以现在传递信息要容易得多。我以前得开车去别人家，开车去他们的办公室，把录像带交给他们，然后做我的小演讲，然后跟进，再回去取回来，再交给其他人，并且有紧迫感去完成所有这些不同的事情。现在你只需发送一个链接，所以你确实有了传递的便利和速度，但让人们真正观看，我发现这是一种技能，而我学会了如何做到这一点。让80%的人观看，而不是10%或20%。视频，所以我将一步一步地引导你完成这个过程。这已经是我能做到的最接近实际剧本的内容了。所以，请注意这一点。你进行一个演示或者某种邀请，比如，嘿，听着，你进行基本的对话，你在与那个人建立融洽关系。然后你说，我有一个机会想与你分享。所有信息都包含在这个视频中。视频时长为某分钟。他会比我解释的更好。现在，无论是什么视频，为你的公司找一个视频，如果没有，就做一个，但可能已经有一个了。找一个视频，它的好坏甚至不重要，只要它足够合格就行。不需要花哨，只需要传达信息。我们的目标是教育和理解。我们希望教育人们到他们理解的程度。第三方工具可以做到，视频做得很好。所以，问题是这样的，我有这个视频，它包含在一个链接中。假设它有7分钟长。如果我给你这个，我们假装这是一个视频。如果我把这个视频的链接发给你，上面有所有的信息，你会看吗？现在，如果我是你，建立你的网络营销业务最有力的词语，这是一个强有力的短语。如果我有它，它很有价值。我很希望你能看一下。如果我把这个链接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这不是请看我的视频。如果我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如果你做你的部分，我会做我的部分。大多数时候他们会说当然，好的。如果他们说好吧，告诉我更多。听着，这个视频有7分钟长，它能比我在电话上解释的更快，而且效果会更好。如果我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
我真的很忙。这没关系，你不必立刻去做。如果我发给你，你最终会看吗？最终，你几乎在每种情况下都会得到一个肯定的回答，好吗？如果你建立了任何程度的关系，如果我把这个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他们说会的。现在，大多数人会走开，然后把它发给他们，就算完成了。这就是他们犯错的地方。第二个问题是，引导开始让这件事变得更严肃。问题一，如果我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问题二，他们说会的。你还没有发送它，你觉得你什么时候能确定看呢？给我一个你能确定看的时间，绝对的时间。有些人会说，我现在就能看，太好了，太棒了。有些人会说，我要到周末才能看，没问题。周末也很好。有些人会说，我3个月内都看不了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并不在意具体什么时候，我在意的是得到一个时间。他们说，我不确定。如果你知道的话，你什么时候能确定看呢？好的。大多数时候，他们会说，现在、今晚、明天，这周的某个时候。问题二，第一个问题，如果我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你还没有发送它。第二个问题，你觉得你什么时候能确定看呢？仍然没有发送。他们给了你一个时间，你可能需要聊才能有时间，但你会有时间。问题三，你仍然没有发送它。所以，如果我在你说你会看的时间之后联系你，你肯定已经看过了，对吧？所以，如果我在你说你会看的时间之后联系你，你肯定已经看过了，对吧？他们说这个周末，所以如果我在周一联系你，你肯定已经看过了，对吧？对。问题四，我联系你的最佳方式是什么？你想让我给你打电话吗？你想让我给你发短信吗？什么时候合适？现在，我想让你了解，当你这样做时，潜在客户的想法是什么。我有这个视频，它比我能解释的更好。这是一个不可思议的机会，我对此感到非常兴奋。它有7分钟长，如果我把它发给你，你会看吗？会的。你什么时候肯定能看？我今晚可以看。所以，如果我明天早上联系你，你肯定已经看过了，对吧？是的。我联系你的最佳方式是什么？什么时间最合适？他们给了我一个时间和一种联系他们的方法。好的，这就是在这段时间内，潜在客户心里在想什么？他们对第一个问题的回答是肯定的，但没有太多承诺。第二个问题，他们会想，现在他们在脑海中调整自己的日程安排，这也变得更严肃了。第三个问题，如果我之后联系你，你肯定会看，对吧？就像，现在我真的得看了。那么，我联系你的最佳方式是什么？什么时间最好？他们给了你一个时间，你已经在日程上了。好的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到时候我会联系你。这就是，如果你想在那之前联系我，随时可以。迫不及待想和你聊聊，我想你会喜欢的。通过这样做，你会从10%或20%提高到80%。我们实际上会看它。现在，如果你联系他们，如果你只是说，嘿，我想让你看这个视频，现在你在打电话给他们，烦他们。你看过视频了吗？你看过视频了吗？你看过视频了吗？现在就像是令人烦恼。但如果你通过这4个问题，然后在你说要联系他们的时候联系他们，他们很难对你置之不理，因为他们已经预约了，他们给了你时间，他们给了你方法，他们允许你这样做，所以他们几乎不会对你置之不理。假设你在预定时间后联系到他们，他们说，对不起，我的生活变得很忙乱，不要对此感到不满。你知道，如果他们说我没看，对不起，没问题，我会直接问，那你觉得什么时候能看呢？当然，我真的会用当然。
他们会说当然，明天之前。太好了，那么如果我后天联系你，你肯定已经看过了，对吧？是的，我怎么联系你最好？和之前一样吗？同一时间吗？好的，太好。那我就跟你谈谈，再见，搞定。你可能需要这样做2到3次，没关系，你是专业的，你再安排一个预约。当你跟进时，你是在做你说过要做的事情，没有打扰任何人，你是在表现专业，好吗？所以试试这个脚本，有这个发给你会看吗？你肯定能看。如果我联系你，你肯定看过了吧？联系你的最佳方式是什么时候？我和你联系，搞定，去做吧。今天练习一下，在下一个潜在客户身上练习，并将其变成自动的肌肉反应。这就是你要做的。当你邀请使用任何工具时，这种具体程度会改变你的局面，好吗？出去大干一场，我明天见。